再把这个骨盆这个脚拉住。对，做这个动作哈。好。动一下，动，还有点动，哎对，自己拉，动，动，对，还动不动动，对，好，好，放开。对，好，在这边，好，来平躺，我这个腰的曲度太大了，屁股太翘了，有曲度。你把可以了，放手，左脚短，左右长，这样左脚短，也是左脚短，扬起了，跟着，好，再抬脚，用力抬，好，再抬这边，好，好，放松。翻江过海的是吧？龙摆尾。哇！多一点地方。好，吸气，吐气。好，吸气，吐气。好，你看一下，阴阳脚。阴阳脚。你看，看到没有？特别是这个角度要大一点，中间。对。好，你先爬起，吸气，吐气。好，放松。这个是放这个地方。好，放松，吸气，吐气。好，看这个意思，再把这个骨盆坐进去。好，心不要停。好，可以。